风刀长谈谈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融入何忧喜？住深山，住兰若，曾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绝即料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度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养箭射虚空。势力尽，箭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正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看得本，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日丽利他终不竭。松月照，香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顶上衣。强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还原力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形，空无相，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来如睥睨而投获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慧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根尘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有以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领会见，般若空悉金刚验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肥即伐故，故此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兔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深入我性，我性共如来合。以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何交涉？何谓不可散？以若虚空悟雅暗，不离当处常淡然。密集之君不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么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地通指，明明佛敕曹溪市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空，有虑浅不空空。20空门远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尽除光始现，
心法双旺，性极真。缄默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圣远兮邪见深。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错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丹檀林无杂树，欲觅深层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意不觉直须争。不是山僧逞人我，修行我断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他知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履顿成佛，非则善心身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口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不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蹭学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性邪，破之解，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指上生十戒。直指违越枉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为空，会了应须还数债。积逢王善不能贪，定欲依王真得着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我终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勿生，早时成佛与今在。狮子吼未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题，见如来开密诀。有二求犯银沙，玻璃荧光灯最洁。为魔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凶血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自是供养劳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未足酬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点叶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上架真容慢进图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晚见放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路灵山地。拈花印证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朝兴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秘神兵，天花老木垂玉线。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
九连圣教稍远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室，浑圆古侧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鞘，呼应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否来救，佛堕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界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发难古来亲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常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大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无法显神通。何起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星。威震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导，各驾祥云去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阿弥陀佛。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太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洪诗婷，姓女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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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的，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贤大德一起诵经，也要感谢佩仪帮后学附诵。后学今天导读完毕，晚安。晚安，你又睡了前贤，晚安。晚安了，你又睡了前贤，晚安。红坛主晚安，杨前贤晚安，红坛主晚安晚安，杨前贤晚安林林前贤晚安了。谢谢你们，新前贤晚安。红坛主晚安了。感恩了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